係一個若隱若現嘅富士山。誰都只得那雙手，靠擁抱亦難任你擁有。要擁有必先懂失去怎接受。曾沿着雪路浪遊，為何為好事淚流？誰人憑愛意要富士山私有？何不把悲哀感覺假設是來自你虛構？試管裡找不到它染污眼眸，前塵硬化像石頭，隨緣地拋下便逃走。我絕不罕有，往街裡繞過一晝，我便化烏有。富士山係帶唔走嘅，尤其今日雲太多啦，睇得唔係好清楚，唯有用肉眼自己要好好感受啦。你還嫌不夠，我把這陳年歡樂送贈你解咒。哇，好大風啊！